辜宽敏说，如果是同日竞选的话，我是就对反对了。你这个民进党或者是我们现在是以民族政治为我们的这个价值嘛，那一人竞选是什么意思呢？辜宽敏表示，党主席最重要的任务是请全力支持党推荐的候选人。现在蔡英文主席跟所谓的民进党的天王，还有社会很多代表性的人，组织一个 Kingmaker 支持新的候选人，这力量多大？而且这个力量又能保证将来政治的安定，这是我的主张。辜宽敏还强调说，政治人物竞选头一次落选，大家和社会可以原谅，但是竞选啊，落选了两次，普通啊是不会再出来的。我们的蔡主席已经落选了两次，为了国事，最好蔡主席做一个 Kingmaker， 不要自己出来。媒体问到，如果真的只有蔡英文一人竞选，他支不支持？辜宽敏说，今天民进党决定蔡主席这个蔡英文女士总统候选人他来看我，我就跟他讲，我说既然民进党决定你是总统候选人，我全力支持，但是我告诉你，我不赞成你出来。所以如果是这个将来也是蔡主席出来做候选人，我辜宽敏还是全力支持，但是我是不赞成，这个是我不赞成。辜宽敏曾在08年蔡英文第一次参选民进党主席时说，能否将民进党的未来交给一位没有结婚的小姐，难道民进党都没有人了吗？去年辜宽敏表态依旧不赞成蔡英文选总统，是因为台湾社会还不够成熟到可以接受女性当国家领导人。辜宽敏多次这方面的言论遭女性党员妇运团体批评是严重的性别歧视，男性沙文主义作祟。